谁家好人女主每次都要当塑造男主人设的工具人呐？发烧快病死的女主也要被男主淋着雨公主抱吗？慢动作 BGM 一份公主抱，该不会真有人觉得唯美浪漫吧？折腰抬上来后，除了左眼天堂右眼地狱，惨烈的颜值对比，顶流的高光癌也藏不住了。为了体现男主的苏感，这句连脑子都不要了。先来看这个故事背景：发高烧1-2天快病死的女主，跪地求救无果的丫鬟，故意下黑手的恶毒反派，再加上夜晚这个雷雨交加的环境，全都在干什么？当然是等男主来救赎啊！这不，刘宇宁骑着马淋着雨，带着 BGM 就来喽。OK， 不好意思哦，并没有被帅到哈。然后他抱着奄奄一息的女主，就这么直接的走进了雨里。半死不活的女主还要为了体现男主的男友力，被抱着在雨中淋雨，是生怕他活太长了是吧？车轮坏了，再找辆马车或者打个伞也好啊。这场戏完全就是给男主的强行高光，折腾女主来帮男主妩媚。关键时刻他就跳出来英雄救美，趁机呢装个逼，一切都只是丰富他人设的垫脚石罢了。这种姗姗来迟的戏码是不是很眼熟啊？跟当初把大女主抱给小娇妻的一面关山也没多大区别嘛。明明女主设定是顶尖刺客，武力值超群，结果女主的强只是为了衬托男主更强。就拿女主为义母复仇大杀四方这段来说，本来女主自己就能搞定，结果都快杀完了，男主跑出来抢人头。咱们顶流啊，化身小飞鼠，又带着 BGM 从天而降了。本来无论是亲情线还是成长线，都该属于女主的高光，被男主帅演的一波英雄救美一搅和没了。这剧当初播的时候，不只是剧情被嘲弱化女主来捧男主，剧外也闹得腥风血雨。刘诗诗的打戏被质疑用武替，剧里脸都给糊上了，刘诗诗的粉丝只能靠路透证明清白。质疑是为了捧男主不择手段，刘诗诗还专门因为自己的角色被魔改而发文过。而另一部号称是大女主经商剧的《珠帘玉幕》是狠狠翻车喽，因为这是部虚假的大女主剧啊，几乎整部剧都是刘宇宁的高光秀。亲亲，感觉剧名改为《燕子金复仇记》更合适哦。这部剧的主线其实根本就不在女主身上，前面很大部分都是围绕着男主的复仇线以及燕家与崔家的商战展开的。燕子金果然是你。女主更多的是摆设和附庸，女主的成长线呢弱得跟玩儿似的，前期虐女整得飞起，男主一副高高在上的样子。哦呼，只是一个商人呐，人设高光给的比皇子还嚣张。而且女主无论怎么成长，也都摆脱不掉男主的制约。前期需要他大展身手的时候，必须发生意外让男主英雄救美。后来呢，本来该好好发展的事业线，其实开店和经商都是为了和男主赌气呢。最后就算是扳倒仇家，成为对方的债主，也是借了男主的事。不过你的色泽不都已经卖给郑世元了吗？你怎么跟他交易啊？装什么傻？你那儿不是有吗？先借给我。男主永远是女主关键时刻的救星，包揽的都是塑造角色的高光戏份。而女主日常的戏份再多，一旦人设被削弱，意义也就不大了呀。一连3部剧承包男主高光戏份，女主总是当妩媚工具人，也不知道呢是编剧太宠顶流，还是他们自己根本就不把女主放在眼里呀。记得一键3连哦。